以前看《少年黄飞鸿》，原本是冲着释小龙看剧，最后却被何中华饰演的黄启英圈粉。那身正气兼智慧的化身，简直无人能敌。剧中的武打动作那叫一个行云流水。剧中有一幕是他用腿将石狮子举起，2条腿几乎成一字马状态，很多人都质疑这个镜头用的是假腿。虽说石狮子是道具，腿绝对货真价实。如今很多观众看到这一幕，都忍不住感慨：如今的打戏再难以看到如此经典又有视觉冲击的了。让如今的小鲜肉做这样的动作，估计都要吓跑一大堆。现在的打戏大部分靠的都是错位、特效或者慢动作，打戏也变得毫无力量感。更崩溃的是，就连如今的骑马戏份都是假的。原本以为以前的打戏是崛起，没有想到竟是巅峰。当年我们吃的都是细糠啊！相信很多80、90后观众看剧时都以为他是男主。相比于稚嫩的黄飞鸿，黄启英呈现的是经历过岁月洗礼的魅力，既儒雅又抗打。这样的黄启英谁能不爱？当年导演在筹备拍摄《少年黄飞鸿》时，为了能让释小龙顺利出演，导演还特意将13姨改成黄飞鸿的后妈。要知道的是，在其他版本的黄飞鸿中，13姨可是黄飞鸿的老婆。何中华是学京剧出身的，身段相当好，也懂做一些武术动作，所以他刚入圈时是在武打剧中充当武术指导，比如在《多情剑客》7种武器中担任武术指导。之后被苍凉后土的导演看中，在剧中出演一个重要角色。从此何中华从幕后开始转战荧幕，让何中华开始走进观众视野的是年代剧马永贞，在剧中饰演坚强、正义却为所爱之人不惜牺牲一切的罗战。不仅如此，14年后，何中华再次出演新版马永贞，这次他不再是饰演小弟罗战，而是大哥陆长春。在拍摄《妈妈再晚了一次》，在剧中他饰演的角色颠覆以往的形象，展示了真实成熟的一面，更显露出他在生活中性情本色。何中华绝对能满足大家对大侠所有的幻想。在功夫片时代，他是一代宗师；在武侠片时代，他是江湖大侠；在玄幻片时代，他则成了人间剑神。长相正气的他，即使饰演的是坏人，观众也不会想到他就是凶手。在少年包青天的第一案件名扬天下中，何中华在剧中饰演的是泸州衙门的刀头，实则是辽国细作，潜伏在大宋10年，目的就是破坏大宋和高丽联姻。看过该剧的小伙伴会发现，剧中他实施的密室杀人案件跟柯南的结婚前夕密室杀人案件很相似。虽说何中华出场的镜头并不多，可他的每次表现着实让人惊叹。果然老戏骨就是老戏骨。在包拯的回忆中，何中华躲在横梁上，高丽太子在下面侵犯他的妻子小爱，为了实施杀人计划，他不能出手相救，只能躺在房梁上独自忍受。为了展示出心如刀割，何中华用指甲在房梁上抓出抓痕，眼角流着眼泪。相信这一幕绝对是很多小伙伴心中的心理阴影。其中最高光的却是何中华认罪戏。一开始他还死不承认自己是凶手，直到包拯撩开他的袖子，露出辽国纹身后，百口莫辩的他冷笑着，眼神中带有阴险和眼泪，然后抽风一样大笑，大骂小爱就是个蠢女人，最后笑到前俯后仰，笑着笑着就哭起来。可以说的是，他不仅演技好，哭戏也是相当炸裂。他的哭戏不仅有眼泪，还有鼻涕，如此有层次的演技，着实让人赞叹不已。那么有演技的他怎么就戏红人不红呢？也因为他，少年包青天的凶手也开始走起美强惨路线，颜值越高，武功越好，情商越高，肯定有一段悲惨的过去，用来支撑悲情的杀人动机。最让人惊喜的角色莫过于他在《龙珠传奇》中一人分饰两角，饰演性格截然不同的双胞胎兄弟，一个是前朝大将军正义凛然，一个是大内总管贪慕虚荣。何中华饰演过很多角色，虽说饰演的都不是主角，可他的角色在剧中绝对能起到很重要的作用。不是主角的他，饰演的每一个角色都非常深入人心。何中华怎么也没有想到，自己演的角色没火，而随口演唱的主题曲却成了传唱佳作。度千年，笑声远，一绵绵，眼泪滴成涟。当初《八仙拳传》已经到了制作后期，导演想找个实力歌手来演唱主题曲，奈何剧组实在是拿不出那么多钱，找了一圈也没有找到合适的人选。就在导演不知所措时，何中华看到已经写好的曲谱，作为戏剧学院毕业的他，便随口哼唱起来。这一幕刚好被导演看到，也不是非要何中华演唱《现天元》不可，主要是何中华作为剧中的八仙领袖吕洞宾，不仅对剧情非常清晰，唱功也相当在线。就这样，何中华成了《现天元》的演唱者。事实证明，导演没有看错，《现天元》在何中华的演绎下，直接将《八仙拳传》拉高一个档次。或许是饰演的吕洞宾足够出色，后来在陈小春主演的《碧波仙子》中，他再次上演吕洞宾这个角色。相比较吕洞宾这个角色，何中华饰演的谢晓峰绝对是最符合原著的三少爷。剧中的他外形冷酷，扮相俊美，武打动作更是十分干脆利落。虽说不是武打演员出身，剧中他的武打戏份可是有板有眼，尤其是他和夺命13剑焰13的对决戏份相当精彩。如此精彩的打戏，何中华却说自己根本不会剑术。我虽然没有学过一套很完整的一个剑法，我一拿起那个剑
我就有感觉。说起何中华的名字，可能很多人不认识，可他饰演的角色个个经典，亦正亦邪的脸，其实跟他的家庭教育分不开。何中华在单亲家庭中长大，母亲秉承棍棒底下出孝子的原理，只要他做错事情，换来的绝对是藤条炖猪肉。何中华曾说，小时候煤矿大爷看他可怜，给他装一些煤渣回去，可妈妈看到的第一反应就是这些煤是他偷来的，什么都不问，直接就开始暴走模式，然后再让他把煤炭送回去。后来妈妈从大爷口中得知后，才知道这些煤不是偷的。得知真相的妈妈心疼地将何中华抱在怀里，或许是妈妈的严格管教，长大后的何中华品格高尚，为人谦虚，他带给观众的永远都是经典角色，而不是各种花边新闻。